大家好，我们继续说一下胡锦涛团灭了31军之后要团灭省部级啊。首先就说为什么要抓云南省长王玉波呢？因为青海省西宁市委书记管新民已经抓了，2025年4月19日抓的。管新民2次提拔的时候呢，他的上级一次是吉地马加，一次是王玉波。王玉波就是吉地马加的秘书，两个人是一家人啊。就管新民就是现在的云南省长王玉波的马仔，吉地马加呢是彭丽媛的马仔啊。2016年8月到2016年11月，52岁的管新民担任青海省西宁市委副秘书长办公厅主任，后来就升任秘书长办公厅主任。当时的西宁市委书记是王晓啊，王晓就是在青年联合会和彭丽媛搭档的彭丽媛的情人。这种逻辑闭环啊，全都是彭丽媛的人，他们全都是彭丽媛的人，全是细胞子人啊。现在的青海省长罗东川呢，他曾经是一名法官，是李克强北京大学法律系一个系的校友啊。那么为什么要抓西藏党委书记王军正呢和河南省长王凯啊？西藏主席噶玛泽登就看着西藏党委书记王军正。噶玛泽登之前是西藏副主席丁叶宪的大秘，丁叶宪提拔山南地区经济贸易体制改革委员会主任的时候，山南地区的行署专员就是胡春华呀。噶玛泽登是胡春华的班底，胡春华又当总书记了。王军正的秘书也抓了，王军正是令狐安的秘书，令狐安担任大连副市长的时候，金州区委书记是薄熙来，和薄熙来扯上关系的人难道还想跑？一个也跑不了，一个不留斩草除根啊！要彻底的清洗薄熙来细胞子的政治势力啊！河南省委书记刘宁看着河南省长王凯啊，王凯马上就抓了，王凯的秘书也抓了。刘宁我说过是胡锦涛的人，当年作为水利部的总工程师，跟着胡锦涛去汶川大地震救灾的。刘宁一到河南就炒作胖东来啊，胖东来的后台就是李克强。王凯呢，就是朱镕基查厦门远华案的时候的马仔。王凯和楼阳生给彭丽媛的情人戴玉强颁发聘书啊。最近李克强的大秘肖捷，一个人大副委员长，副国级在山东考察，不过是山东人大副主任、副省长陪同。戴玉强一个戏子，如果不是彭丽媛的情人，为什么省委书记和省长两个人出席啊，享受这样的待遇啊？这是政治局常委甚至是正国级的待遇。2025年4月18日，吉林省纪委监委发布消息，省文联党组书记、主席赵明涉嫌严重违纪违法，目前正在接受审查调查。我们看看文联的全家桶啊，赵明是吉林文联主席，铁凝是中国文联主席，彭丽媛是中国文联的副主席，所以彭丽媛抓了真不算个事儿啊。蔡奇的大秘韩子荣呢是北京文联主席，蔡奇的情人韦丽是北京市西城区的文联副主席。赵明之前是长春市委秘书长，是当时的长春市委书记王军正和王凯的大秘啊。在之前呢，这个赵明是长春市委书记米凤军的秘书。我们看长春市中心吉隆坡大酒店内，前长春市委书记
吉林省人大常委会副主任米凤军正和2名卖淫女一丝不挂混战中央纪委专案组的人员出现了，嫖妓逾百的市委书记，大家看看这细包子和朱镕基都提拔的什么人啊？这不就是2008年4月抓的吗？当时的中纪委书记就是何国强啊，就是胡锦涛让抓的呀。这细包子玩洗面奶难道是假的吗？细包子的为什么提拔王军正？为什么提拔王凯啊？这不就是赵明给他们安排玩洗面奶的吗？米凤军是这里的常客，和这里100多名妓女有染。根据伟大领袖私人医生李志绥的记载，毛泽东患有阴道滴虫病。我不知道细包子的私人医生写回忆录能写出什么东西来？难道写洗面奶的100种玩法吗？这边网友说啊，南海九段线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从中华民国继承而来的。南海诸岛此前算日占区，中华民国作为2战战胜国，有权接管日本占领的无主之岛南海诸岛。2战结束时，中华民国政府就声明南海10段线是中国领土，并得到当时美英领袖的认可。越南独立后，中共为表友好，还爽快让出一部分北部湾海域，把10段线变成了9段线。我们反习反共反专制，但是像南海岛屿这种两岸都认可的中国领土，抗日战争付出巨大牺牲换来的一点利益，而且符合国际法，得到当时国际社会认可的领土，我们不能站在东南亚国家一边啊。这边网友回复说，谁跟你我们啊？南海即便有100段线，跟你也没有1毛钱的关系啊。这边网友说，笑死了，还符合国际法？你的意思是美国以及海牙国际法庭全是不要脸的历史文件吗？9段线、10段线发生在2战期间，国民党自己瞎画的领土，完全没有得到任何一方的认可，到你这儿变成了符合国际法了。那为何1949年之后中国不宣称9段线、10段线，等到加入世贸组织，国力强大了，开始宣称这全是中国的？这边网友说，宏大叙事那一套少来，影响我一天吃几斤猪肉吗？这边网友回复说，历史遗留问题复杂的很，没有什么理所当然啊。再说几段线跟你有毛关系啊？跟周边国家和谐相处倒是和我们还有点关系，整天扯这种不切实际的诉求，只想着占便宜，那不是为了中华民族，纯粹是一种政治表演啊。我的回复是，你这反习反共反专制这个帽子有点大呀，我就不知道你反共的实际行动是什么，或者说你反共的目的是什么呢？如果是争个人自由，那么像我这样移民更现实啊，知行合一。如果你大中华情节这么重啊，那只能说你反共是争所有中国人的自由啊。那我倒想问问，你爱每个中国人吗？你爱每一个陌生的中国人吗？胡锦涛他是一个独裁者啊，网上所有流传的影片中，最让我吃惊的就是这一段啊。他说那时候看着心疼，背一篓子煤出来才2毛钱。这个影片呢是2012年，当时呢胡锦涛正在权力的巅峰啊，他似乎没有必要做什么表演。就我们假设这个至少反映出了胡锦涛部分的心声啊，就是他还有那么一点点同情心。我们不去讨论事实上呢，胡锦涛他是天天在镇压中国人啊，有多拧巴。可能对于胡锦涛来说，他的心理自洽呢，他觉得自己是个明君，或者他把自己想象成一个明君，或者以明君的标准去要求自己呀，
镇压中国人，在胡锦涛的心里可能认为这只是现实主义，这只是统治的手段而已啊。孟子曰：民为贵，社稷次之，君为轻啊，就是人民才是第一位的。社稷呢，在这名网友的语境里，我们可以简单的理解成国土或者领土啊。如果你真的爱中国人，那你明天能不能拥抱你遇见的每一个陌生的中国人，或者给每一个陌生的中国人就明天一天啊，每人发100块钱，行不行？我可以坦白说，我不爱，或者没有那么爱呀。中国到底是什么样，你自己不清楚吗？我在这儿每天遇见多少膈应人，或者多少天才能遇见一个膈应人？在中国，我哪天不遇见膈应人啊？如果你都不爱每个陌生的中国人，或者没有那么爱，你却对中国的领土，甚至算不上中国的领土，比如南海，这么狂热，这不是莫名其妙吗？这不就是本末倒置吗？你的见识还不如胡锦涛这样一个独裁者啊！你反习反共反专制，你是不是在搞笑啊？你反习反共的目的是什么呢？是让人民得到自由吗？那南海周边那些国家，除了越南，哪个国家不是民主国家呀？至少是形式上的。那新加坡也有形式上的民主，形式上的选举，哪个不比中国强啊？虽然南海没有什么人，那比如说西藏吧，藏南划给印度，让人家享受一下民主，不好吗？你见不得别人好吗？台湾人家本来就不想跟中国过，那为什么那么喜欢碰瓷儿呢？你反专制，台湾用得着你反吗？人家已经是民主国家了，你是不是反的有点晚呢？尖阁列岛上也没有人，如果有人划给日本，让人家享受一下民主自由，不好吗？就这么见不得别人好吗？人类呢有700万年的历史，最早的国家埃及也只有5100年的历史啊。当然了，中国有5000年的历史，吹出来了，其实只有2000年的历史啊。就那么前面的那699万8000年是怎么过来的？如果你认为国家是神圣的，领土是神圣的，那么就是反常识啊。我觉得你其中有句话比较好啊，抗日战争付出巨大牺牲换来的一点利益，就先有人类后有国家呀。任何战争不过是一个利益的重新分配，国家并不是和人类一起诞生的，国家应该成为实现自由的工具，而不是相反啊。也就是说，国家天生就有原罪，哪怕是民主国家、民主政府，也天然有扩张权力的冲动啊，有压迫自由的冲动，这就是原罪啊。既然你知道这只不过是一个利益分配而已啊，你和中共真的是一个利益群体吗？或者你和其他的中国人，你民主化了之后肯定要分成2个党啊，有2个利益集团呢，你跟哪个是一伙的，对不对？即便站在大中华的立场之上呢，大一统对中国到底有什么好处？难道能减少战争，带来和平吗？你从中国的人口曲线上就能看出来，并没有这样的作用，反而是欧洲进化出了民主。中国春秋战国不也是4分5裂的吗？那个时候才有百家争鸣，百花齐放啊。当然历史很复杂，没法一句话说明白啊。但是欧洲那么多国家，它自然要想出和平相处之道啊，博弈出一种规则。很明显4分5裂对欧洲进化出民主是一个帮助啊。事实就是欧洲进化出了民主，中国没有啊。一个独裁国家怎么对领土就那么痴迷呢？这是什么毛病啊？一个独裁国家，一个落后国家总是妄图统一民主国家，然后你告诉我
你反共，你哪儿反啊？你这不是支持中共吗？中共去南海抢地盘，你支持中共啊？你这不是反共啊？你不要骗自己了，不要骗别人啊！各种分裂主义是中共天然的敌人。你不支持台湾独立，你不支持香港独立，你不支持西藏独立等等啊，你就是不反共。你不要骗自己了啊！共产党反对各种独立，你也反对，那你不是和共产党一个立场吗？你脚下没有一寸土地是私有的，是你自己的，你却想要南海。你知道南海在哪儿吗？你去过吗？你知道坐船去还是坐飞机去啊？你知道南海哪个岛上面能登上人吗？你知道尖阁列岛的经度是多少吗？纬度是多少？或者简单一点，你能一下子说出尖阁列岛是多大的面积吗？这好多中国人经常活动的范围就是自己那个省那个市，对千里之外万里之外一个屁岛那么痴迷，这不是病吗？一说岛就打鸡血了。共产党强拆你家，你敢反抗吗？你还反共的，我不知道你如何反共的呀？你敢出门去打你村支书一个耳光吗？你随便找一共产党员，你打他一拳，就说你拘留了我，我也不害怕，我就是瞅共产党不顺眼，怎么地吧？你爱国，你要说爱，你就爱每一个具体的中国人。你反共，你就要说打，你就打一个具体的共产党员，好不好？你这都不敢上手，你就别吹你反共啊！你真的那么爱中国人的话，你多去爱几个现实中的中国人啊，比关心南海里面那几个破岛实在的多，靠谱的多，真的。干点你能办到的事情啊！好的，谢谢大家。